大家好，这里是东南亚国家老挝。今天我们在半路发现一个很神奇的地方，我们来看一看。这里应该是一个在老挝很常见的蓝色的泻湖，但是这么大的出水量，我们却看不到水源，只能看到这些清澈的水流，一直沿着下面这条水沟，一直流向外面的河道。这是一种什么地理现象呢？如果有了解的小伙伴，可以在下方留言区发表你的见解。老挝是一个很贫穷，但是幸福感很强的国家。当地的孩子就像一只小猴子一样，每天无忧无虑的快乐的玩耍。他们没有绘画班，也没有钢琴课，更没有家庭强加给他们的输在起跑线上的压力。他们只有一个令我们成年人为之羡慕以及